4月26日，演员姚晨在微博上晒出在上海街拍的照片，并配文称上海之春。照片中姚晨身穿一身黑色修身长裙，斜挎棕色方形包包，露出修身纤长美腿，回眸侧颜微笑简直是太美了，一双大长腿也显得特别的长。整组照片的风格呈现出一种暗色调，在上海的街道旁显得很有格调和韵味。网友看了纷纷评论道：我姚好美，大长腿，颜值逆天，真女神。是的呀，女神街拍原来可以这么美啊，厉害了我的小仙女姚晨，